这个品种叫纸袋水母。哇塞，你看它这个边还在动，它还在游呢，哇，老大了！哇塞，好大！你看它这个脚都被打掉了好几只，本来这应该是4、5只的。开爪子最后写了对的规矩呢，这个没有了。啊，你看，人家被人拿走了。哦，好大好大！你看它还在这里游，你看到吗？它这还得活的。是吗？我把它放桶里面带着。哦呦，这个季节水母不太多了，我们把它带回家腌着，等到下半年拿出来当海蜇丝吃，老好吃了。把它带走，这太大了，爆桶了，我感觉有点装不开呀，怎么办啊？怎么办啊？